2025年7月凌晨3点的悉尼街头，杨兰兰驾驶着100万美元的豪车在车道上悍然逆行，迎头撞上正常行驶的奔驰。根据现场监控和媒体报道，他下车后只是走到被撞得面目全非的奔驰车旁，透过车窗朝里面看了一眼，然后就离开了。他亲眼看到受害者被卡在车里痛苦不堪，将权贵的冷漠展现得淋漓尽致。受害者乔治·普拉萨拉斯的脊柱、双髋骨、股骨全部骨折，脾脏破裂，医生断定他终身残疾，再也无法工作。他的朋友们为他发起众筹，2个多月只筹到8000多澳元，对于他漫长的康复之路而言，无异于杯水车薪。虽然杨兰兰最后返回自首，但他拒绝酒精测试，而且从始至终没有一句公开道歉，没有一次对受害者的探望和慰问。更令人震惊的是后续处理。网络上传言他交了7000万澳元的天价保释金，这个数字后来被澳洲警方和法院证伪。事实是，杨兰兰获得了有条件保释，但条件中居然不包括任何金钱，这反而比7000万的谣言更令人震惊。我们来对比一个同时发生在2025年的案例，澳洲医生李斯·贝林格同样是酒驾肇事致人死亡，他的律师主动提出100万澳元保释金，依然被检察官以财富雄厚、潜逃风险高为由拒绝。杨兰兰的富有程度只在贝林格之上，罪行情节同样恶劣，还多了一项抗拒执法，为何就能如此轻易地获得零保释金保释？仅仅是让他交护照、宵禁、定期报到，以及不得离境和驾驶。警方所谓的潜逃风险不高，究竟基于什么判断呢？一个23岁的社会新鲜人，凭什么能让澳洲警方给予如此充满信任的保释条件？他背后的担保人是谁？能有如此大的能量，一出马就能抵万金，让警方相信他绝不会逃走呢？要看清楚这件事背后的存在，我们得先理解最近北京对英国的外交流氓操作。英国媒体爆料，英国驻北京大使馆的供水系统会莫名其妙地中断数小时。而英国早在2020年就批准了翻新北京大使馆的合同，但中方就是卡着施工许可不放，外交官们只能在年久失修的办公楼里把球场改成临时办公室。为什么？因为中共想在伦敦皇家铸币厂旧址上修建一个超级大使馆，却因为英国军情五处和国会担心安全威胁，以及民众的多次抗议而被卡住了。于是北京就上演了一出你卡我大使馆，我就断你大使馆水的戏码。看懂了这种逻辑，我们再回头看杨兰兰那笔宛如都市传说般的巨额财富，就有了全新的理解。有传言称，澳洲当局在调查中发现，他的一个银行账户里躺着1700亿美元，折合超过1万亿人民币的存款。虽然根据金融常识，任何富豪都不可能把如此巨额的资金全部以现金形式存在银行，但这个传言之所以能疯传，是因为它触及了一个核心的真实，杨兰兰所代表的那个阶层，其财富的规模和来源是普通人无法想象的，它必然与国家权力的寻租与变现深度绑定。他的奢靡生活就是明证。他被曝是香奈儿的 VVIP 客户，这意味着每年在单一品牌的消费就超过100万澳元。香奈儿在悉尼歌剧院为顶级客户包场举办芭蕾舞剧晚宴，长得不像23岁的杨兰兰，与好莱坞巨星平起平坐。他去顶级餐厅就餐，随手就开一瓶1000澳元的香槟王。他购物从不试穿，有时甚至会包下整个奢侈品店，让自己一个人慢慢挑选。就连他养的一条柴犬都带着近1000美元的丝林项圈，枕着路易威登的枕头，盖着爱马仕的毯子。当一个人真的拥有天文数字的财富时，花几千澳元吃顿饭，买几辆劳斯莱斯，可能真的就像去便利店买瓶水一样随意。而这种随意也自然延伸到了他对他人生命的态度上。这是一种特权阶层与生俱来的生活方式，而这笔财富的来源绝不可能通过正常商业活动积累，它只能指向一个方向，整个红色家族乃至整个国家财富被转移到海外的冰山一角。爆料中提到，杨家以前是做铁矿石生意的，和中钢集团关系很好，
靠倒卖进口配额赚钱。在中共的体制下，能够倒卖中央部委级别的进口批文，这是什么概念？这必然是接近权力最顶层的家族才能玩弄的把戏，通常指的是政治局委员级别以上的家庭。这就引出了整个事件最大的谜团：杨兰兰到底是谁？她为何如此恐惧暴露自己的容貌？一个23岁的年轻女孩，既不是逃犯，也不是毁了容，却要费尽心机，甚至做出戴着特制口罩吃饭这种滑稽到荒谬的举动。答案可能就藏在她的脸上，因为这张脸一旦被公众看清楚，就等于把她的家底、她的靠山直接公之于众。海外的爆料早已满天飞，主要版本都指向了当今最有权势的家庭。一个最惊悚的说法是，她是习近平的私生女，母亲被指为浙江小百花越剧团的著名演员江瑶。另一个稍微温和的版本说，她是习近平的亲侄女，也就是他弟弟习远平的女儿。支持者拿出照片对比，说杨兰兰的长相酷似习近平的母亲齐心年轻的时候。这些传闻都指向了一个点，她很可能是第一家庭的核心成员。这把钥匙解开了她所有看似矛盾的行为。她的恐惧不是怕被认出是网红或富二代，而是怕被认出是赵家的人。她的极度奢侈与她的极度隐藏看似矛盾，实则统一。奢侈是特权阶层的常态，而隐藏则是维持这种特权所必须的手段。他们深知自己的财富和地位来路不正，一旦暴露在阳光下，就会引发滔天舆论，甚至威胁到家族的政治安全。他的人生就是一个被精心藏起来的人生。律师说，他14岁就被送到澳洲，很少回国。他在悉尼大学注册了商科，却从不去上课，是个幽灵学生。他的英文很差，只在华人圈里社交。他的人生除了疯狂购物和出入顶级餐厅，几乎是一片空白。一个14岁的女孩，在最需要亲情陪伴的青春期，被孤零零地扔在海外，生活在一个巨大的由金钱堆砌而成的真空中。这种亲情和情感的缺失，是再多的路易威登和劳斯莱斯都无法填补的。从这个角度看，他或许也是这个体制的受害者，一个可怜人。然而，他的可怜并不能抵消他行为的罪恶，更不能掩盖他所代表的那个体制的邪恶。不幸生于帝王家或许是一种悲哀，但这绝不能成为作恶的理由。当这种悲哀转化为对普通民众的碾压和伤害时，就必须受到法律的追究和道义的谴责。而这起事件最终的走向，也许将成为检验澳洲司法独立的试金石。就在悉尼法院裁定杨兰兰必须在10月17日亲自出庭，不得再以视频方式应讯的关键节点，针对澳洲的经济胁迫同步上演了。新成立的央企中国矿产资源集团开始只是钢厂暂停采购澳洲矿业巨头必和必拓的美元计价货物，这和对英国大使馆的断水手段是否都出自同一个剧本呢？他不明着说我要制裁你，而是伪装成商业纠纷，用一种斗而不破的流氓战术对你进行隐性威胁和施压。这难道就是天龙人展现出的力量吗？但他们忘了，澳大利亚毕竟是一个拥有独立司法和自由媒体的社会。杨兰兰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利用法律程序来躲藏，但她不可能像在那个体制内那样让整个事件凭空消失。还有3天，全世界都将看到这起事件的后续。澳洲的司法独立能否顶住一个庞大专制政权的压力呢？这不仅是对澳洲的考验，更是对整个文明世界能否坚守原则的试金石。杨兰兰的最终结局将告诉我们，在这个世界上究竟是权力可以为所欲为，还是正义终将得到伸张。